大家都知道这个假期里面大家解锁了不同的新技能，特别是厨艺，所以今天首先出场的这两位同学呢，他们都是这个厨艺担当，称作是这个食堂两兄弟啊，都是两个男生，欢迎他们两位。很匆忙，我看你走出来的时候，我感觉我好像快到这来，快到这来，到这来。不是，涛涛，你这么走也就算了，俊成也跟着你一起这么走。这是我们班新来的两位同学。那么首先，一般新同学到了这个班级，肯定要做自我介绍，对不对？我们首先请他们做一下自我介绍。大家好。好，谢谢。You what？ 好，这一位同学介绍一下自己。大家好，我是郭俊成。这样没有，他们不知道还可以欢呼，所以你再说一遍他们就懂了，还刚才不知道可以欢呼，来 OK 哎呦，这里是 AKA MC 杜鹃花啊耶今天我们涛涛带了这个他的便当来给大家看一下，对不对？厉害哪个部分是你的呀？这个粉粉的是我的。哦，不错哎。先看涛涛介绍一下他自己的哈，好不好？哇，饭盒在哪里买到？是香的耶，不是饭盒，他推荐的是里面的饭了。这个是健康的菜，然后但是我主推的是我的这个饭。啊，你的饭是个人的形状，好可爱啊！你看这个是我的饭，就是这样的。我的饭我做的就是我。这是米老鼠吗？我希望我的这个同桌呢，可以一直把我放在心中，放到胃里，放到肚子里，就是我永远就盯着你，然后这就是我们一种友谊的传承。好吓人，永远盯着你。不是，它是温暖的菜，但是菜做的一般，它再怎么暖，它有点菜的味道是一般。把路都堵死了。是这样的，涛涛是这样的，我个人觉得整个的料理是做得非常精致的，唯一就是你给他的推荐词特别像是一种对朋友的恐吓，我要你把我吃掉，我就在旁边盯着你，你永远忘不了我。你再看我，你就把我给吃掉。好，这样更期待俊成同学的便当了。我做的这个菜呢是比较简单的便当，然后呢它也不需要加热，因为只需要一个热热的茶它就变得热了。啊，茶泡饭。对，而且这个茶泡饭你不能让舆论一边倒。怎么又喊起来了呢？也没说啥呀，他只是说拿了一个茶就哇。对不起新同学，是咋的了嘛，女同学都这样子。我这样，我到底让我看看这个是什么样，好不好？哇，是什么？什么？你看，那些光芒是什么呀？就是这个。什么？哎。这么平凡，天哪，看着好好吃，好厉害呀！这么平凡也挖得出来，好想吃。我的那个饭可是有鼻子有眼睛的呀，这得多厉害的人才能做出来呀！小朋友，你是否也好想吃？真的好厉害呀，好吓人。来听俊成介绍一下他这个饭里面有什么。这个菜里面其实特别简单，弄一点那个海苔，还有放一点芝麻。海苔我也有，芝麻我也有啊。杏仁一定没有吧？ You what？ 那个桃桃杏杏对，甜杏腌制的，是春天的感觉，好喜欢。然后特别简单的操作就是把这个茶倒到三分之二的这个高度就可以了。哇，好，刚刚好，然后呢，就可以吃了。这一波操作真是，一看就是技术。不是，你们如果想吃的带茶的，也这茶也可以，也可以倒在我这上面啊。但是问题是，这上面是你的脸，我拿茶这样淋上去，这就叫以泪洗面呐。我帮你淋一下，好不好？怎么样？怎么样啊？有悲伤的感觉，血人化掉了。本来是笑的，现在觉得脸都认不出来。倒那个饭盒的时候，我一直
有一种就是那个盒饭还没吃就要洗碗的感觉。这个有谁是真的想要尝一下的吗？这都是干净的碗。那怎么敢吃？那是艺术品。好的，谢谢大家。对啊，我来，我来，来来来。真的是可以吃吗？你把它打散，就是这样，用从上面往下盖下去，让饭浸到那个茶汁。对，对，快一点，给你接着点。你看海涛那个好像。我真的就不信了，都同是相同的做法，你要紫苏，我这也有芝麻，什么我都有，我到底尝尝这个到底好吃在哪？哇！你知道我吃的俊臣这个？这个平凡的饭里面有一点淡淡的茶香，淡淡的茶香，我感觉我整个人都仿佛漫步在那种小河旁、小溪边，整个人就这样走啊走啊。涛涛，那边还有渔夫。涛涛回来，涛涛回来。还有田螺姑娘。嘴上有芝麻。好好好，没事了没事了。好，现在佳佳哥从你的左脸蛋㧟了一勺，感觉怎么样？感觉怎么样？不是，他重点是他没有吃一点米饭，他把那个饭用力往下压压压，㧟了一点俊臣的那个茶，喝了一口。尝一点这个，尝一下那个。我主要觉得，我主要不知道他这个茶是不是。好，这个同桌我要了。是不是？你要这个同桌，谢谢。好好吃。